哎，对，这里嘛，是吧？没有，这里，哎，这里，挨着那个肚脐那个贴，挨着肚脐贴，是什么？因为这个贴有那么大。这个小孩子过来就诊的原因主要是咳嗽、出虚汗，他一般是早上和晚上咳，然后志愿你查了是阳性，而且指标会比较高，所以2个礼拜的阿奇没有什么效果，还是晚上跟早上咳。其实，在中医看来，一般晚上咳就是肺里面有寒气，早上咳是脾胃的问题。如果这个小孩子经常出汗的话，说明他表阳不足，所以治疗这种疾病根本的治疗法则就是把表阳给固护起来，把肺里面的寒气给去掉，同时把脾胃的功能给调理好。所以这个小孩子我采用的是穴位贴敷治疗，采用的是大椎、肺腧还有神阙。大椎的话用的是桂枝附子汤，把表阳给固护住；神阙的话，我用的是健脾消食的一些丁香、麦芽、山楂、茯苓等。肺腧的话，我用的是去肺寒的细辛、干姜、五味子。因为每个小孩子的体质它不一样，所以小孩子生病、感冒、咳嗽，我们采用的是一人一方穴位贴，辨证论治才是最精准的。